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台南小齐哥的频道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台南小齐哥的频道。然后我们今天来到一间新的娃娃机店，是优品，在永大路上。然后上一集观看的人比较多啦，然后我想说，大家观看的高点都是在那个小姐，我想玩，在那边吵着他要夹，他要夹。然后他这次他说要教我夹嘛，然后他是新手啦，我不知道他要教我什么，然后。我就叫她可以夹小姐好了，因为她一直可以夹可以夹，就一句话，恶心。她很吵这样子，那我们今天就欢迎她这样子，来吧。是可以夹，是我要夹。哦，对，我要夹。好，然后反正她今天就会，我们换多少？换五百，换五百就好了，因为她蛮烂的啦，所以我爸扣的，然后就看她能出多少这样子。小齐哥，我要夹这台。好，反正今天我是推车的啦，这样子，然后她要选这台。技术指导一下我不太会夹。靠腰是你要教我哎，不是我指导你。那好，那我夹喽，你看喽。第一包先试看看。啊，随便夹。啊，没有哎。哦，就说你技术没有我好。我不相信。小齐哥说要按那来来。是遐，是遐，是遐、喔，是顶头。啊！怎么办？好几秒啊！啊！怎么办啊？不要听小齐哥的，拉没有用啊！快点，快点！嗯、我要夹。靠杯哦，快点呐、啊！不要浪费钱了、啊。原来娃娃机这么难哦。没有，你要先去后面拉。真的拉没有用啊！哎呀，怎么要停了？我一次，我一次，拜托我一次就好，我先一次。我给你一个。好，给我一个。啊。七秒。你要拉，你要拉。好啊，你就这样拉。哦。啊，快到了，快到了，你就要拉前面。啊，那里跟那里也没有差、啊。喊喽、喔。这台放弃了，不要了。这间没干净，换一间啊。白痴哦、喔，夹一夹啦。啊、哦，还要夹、喔。怎么可能出不来？不知道哎、欸，怎么办？已经快花100块了。不是吧？我的娘啦！你要你夹前面一点嘛？你为什么要夹中间？我想说那留一个爪子啊。这样好了，有了啦。没有啊！好贵哦、喔！哎、欸，保夹差50，保夹差50。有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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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什么口味啊？来，这包几块卖去啊？60吗？凊彩啊？没有备账。今日这趟没摸。不敢夹这台。来来来，那你可不可以教我一下怎么夹？反正我会先看秒数，投进去看秒数、嗯，然后去后面拿不到就只能夹前面。好好，赶快秒数7秒而已。对对对对，这样。有信心，有信心，再一次。好、啊。哦，有小齐哥都会这样哎。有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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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有了。我拿，我拿，小弟来，小弟来。要这样拉紧。7秒，6秒了。甩一下，甩一下。这样。不要太里面，离洞口越近越好。这个离洞口近了点，有机会吗？有，是有。你就甩，然后小小捏。可是甩了它都会变哎，变位置都会变哎。会位置会变。我差了500枚了。不会啦。啊？会不会？会不会？你可以换个台啦，你不一定要打这台啊。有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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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40块。OK， 反正我觉得100块他来夹三个啦，我觉得临时台这样的话算有点少了，所以我跟我老大协调好了，就是我就给他100块，看他可不可以超过三样，那、啊、如果没有再换回我夹。OK OK， 这样 OK 吗？我跨你外搞。可以哦。可以。可以。他真的只给我100啊。
那、我就先试个泡面台，我们先试试看。等一下啊！可以拍了。好，宝贝，来讲说为什么会这样子？因为我要拉后面，然后我也不知它就掉了。你也是用小齐哥那招拉后面吗？对，拉坏了。没错。啊，不然怎么办？拉后面就会长这样子。如果可以的话，我想要炒那个香草口味。如果可以的话，看来是不行。但我真的很烂哎。跨立瓦搞。我觉得这间蛮难出的、因为它没有补很满的、它秒数也限制得很顶，所以你拉不到后面，这就要先夹到前面来，有没有小捏，然后这个还小小的小甩洗白的，小齐哥看很难夹哎，跨立瓦的，应该可以啦。看真的很难夹哎，因为它那爪子很开，所以会顶。很鸟，我快去了，我剩三十了，一包都没出哎。干什么？其他快一百，一包都没出。你不是要跟我交易吗？我100块有三包哎。对不起。看这个篮球。没事啦，没事。好，我来换我。好，换他，换他，换他。好不好？好。交一下，抱歉哦。我跟你说，这台这间呢不能甩爪。OK。直上直下，保证出。OK。有吗？没有。没有。跨立瓦搞机会。这里啊，这里啊。有吧？有吗？啊，也没有哎、欸。怎么办？再一次。还是不要这台了。放弃好了，放弃好了。那怎么办？好了，我认真，我认真了，我认真了。那、整台都打掉了。快点，剩3秒了。哦，中两包，小鸡哥。OK， 那我们先夹完了。然后。我是觉得蛮难的啦，它有点难度，你就不适合新手来夹。然后我有也不强，可是我觉得有点难，它每一个都会开爪，然后收爪，还有那个秒数往后去拉的秒数都很短，不像临时的台子啦，通常临时台都用三通的这样子。对，所以这间不建议新手。对，那个不要夹小姐吗？叫什么不要夹还是什么？不要给我夹了，靠腰给我夹，小姐也夹得不是很开心啊，但她有开心的点啊，因为她看我出球，我夹得比她还少，所以她很爽这样子。那这间不推荐，在永大路上。对，那喜欢的话记得订阅、按赞、加分享。OK， 说不推荐不会被打吧？应该不会吧？好啦 ，OK， 那就谢谢大家收看。